许多工作都需要很很大的力来完成，因此这些设备需要能量。机器一般是通过马达提供能量。由电机驱动的泵提供的能量，常常不能直接带动工作元件。比如柴油机的驱动轴不能直接带动翻斗，电机不能直接冲压，能量必须相应的转换，而且根据工作所需要的能量的形式输出。比如在液压中，人们利用液体的物理特性将流体作为力传送介质控制动作。液压的一个最重要的优点，人们可以将很大的力自由的定量传输，就像这台冲压机。液压驱动价格低，效率高，这是它在移动设备上使用的优点。于是人们能够准确的定位，在电梯上非常重要。液压完成的动作非常平稳，而且速度是可调的。例如在电锯中的进程比回程慢，液压设备能在带很大的负载的情况下启动，例如升降台。在液压中很容易实现有效的防止过载的措施。人们区分两种应用的范围，经液压应用在静止的设备和机器上，动液压应用在建筑机械、汽车和飞机上，但物理定理在这两方面是一样的。